一盏茶的功夫是多久？一盏茶的功夫通常作为时间量词来使用，古人有喝茶的习惯，所以会用喝一杯茶的时间作为一个时间单位。我们先在茶杯中倒入开水，然后再静静的等待测算从倒完水到把茶水全部喝进肚子需要的时间。不是，你不觉得这个就是考验谁能喝的水温度越高谁就可以完成的越快吗？啊，不是，对这个对胃不好，热水是对胃最好的。不是热，很热的烫到水，你说那是开水。来吧，开始倒，到这儿都放这儿，好倒。好，计时开始了。我看看一盏茶的功夫到底能有多长时间。哎，这样吧，今天呢，就是这水啊，一直就凉不了。今儿做的晚上7:30就在这儿。Hey guys， 王师傅，谢谢。哎呀，开心点，别皱眉头了，你们就。咱们是要试什么来着？一盏茶的时间啊？对。哇，好烫啊，这个水。一直以来他们就是说这些话的时候没有一个明确的一个概念到底是多少多长时间。哎，那我问你，一瞬是多长？一瞬间嘛，就这样嘛，刷一下过去了。刷这个真的很难，就是那你用过一刹那吗？用过一刹那就20年就过去了，这样啊，一晃眼刷一下这时间就过去了。一步登天的时间呢？一步登天不是形容时间吗？不是形容时间。一步之遥呢？一步之遥其实不是一个褒义词，你知道吗？嗯，为什么呢？比如说我离进入嗨放派导演组就有一步之遥。对，哎，对，但是加入嗨放派不是导演组，这没加入好像是件好事儿啊。哎，我能喝了，茶我先能喝了。真的能喝啊？因为我能喝热的。你喝完吧，取4个人的所用时间的平均值。哎，我喝完茶了。你喝完了？我喝完了，我喝完了，快给我计时。3:45吧。啊，都在喝呀？45:58。我就把你们平均分拉扯，我就1个小时。还有什么形容时间呢？除了上面写这几个，转瞬之间，咔嚓一下过去了。咔嚓是什么？就形容时间很短。咔嚓一下。哎，那一会儿是多久啊？一会儿现在好像就感觉挺长了，已经。这个好像是因人而异，说马上到就是15分钟，一会儿就是半个小时，然后我出门了就是1个小时起步。你问他到哪了，拐个弯就到。拐个弯真的4个小时，还差个红绿灯。楼下了，在路上了，路上了。电梯里，你也不知道是在他家电梯还是你家电梯。我觉得最长的时间是什么呢？什么？改天见，或者有空见，找机会一块吃饭。约时候，约饭，约时候，找机会一块去，这是最长的。世界上没有比这个更时间更长的时间了。你怎么老跟我说找机会打球呢？我觉得也看身边人靠不靠谱吧。你有这经验，说明身边有不少。因为我身边有你们。这个？不。完了，没有了，词汇量就这么空虚，给我们提供几个。已经失望了，说算了，没有。让你们聊成语。让成语，你们跟我聊拐弯，你们跟我聊改天。一盏茶最后是多长时间啊？7分吧，中间值嘛，7分嘛。来吧，走吧，做下一个测试去吧。俯仰之间啊，是说时间的吗？俯仰之间，形容事情发生或进展得很快，只在一低头一抬头的功夫。所以这个测试就是一低头一抬头一整套动作所需要的时间，一低头撞这个，一抬头撞这个吧。等于说，等会儿我们的步骤就是蹦蹦。对，这个是一个拼脑袋的竞技啊。但是我们一定要很快嘛，不一定要很快，就正常的。不行，因为它这个时间其实形容的是很快的，所以你要尽量快。好，来，咱俩一块来啊，一起来，3:21。
没有没有，在中间的位置不够使劲，不是啊。哎，这个有点出丑啊。哇，0.42，不到半秒。哇，哎，你怎么做啊？你就往死里磕就行。岂有此理！那我再来一次，再来一次也行。哇！一次都世界纪录啊，0.33了。好了，我满足了，对这个成绩。你是这世界上俯仰最快的男人。你这俯仰俯不出来啊！你不行，你就上这个机器，这机器行。先复位啊。对。没按上。哎，脑袋磕坏了。来，三二一。我命运不是这个，不适合我。嗯，适合。拿下巴壳磕也行，就是得使劲。来，三二一，0.58。哎，我不甘心，重新来过。别了，不至于。别了，不至于。别了。不至于，太不至于，太疯狂了！俯仰输了，真的。我来了。你甘心吗？我觉得你可以更快，你可以。So you thought it was the end of the story. 我觉得你可以更快。I'm not afraid. I'm angry. You coming? 可以。可以。你看，就进步啊，这是进步啊。再来。一次比一次好。还有进步空间，也可以了，是吧？0.43。再来，再磕死了，有点晕，有点。来，嘉伦哥来，你甘心吗，嘉伦哥？啊，没什么不甘心的，努努力的，我再看一眼。我们又不追求最快速度。你这能写在简历上吗？是俯仰成绩多少？我俯仰成绩，以后那导演说我为什么要用你？没有俯仰成绩不错，代表作《俯仰成绩》。就感觉俯仰成绩不好，演不了戏了，没理由说服导演。来，俯仰。History， 你是俯仰王了，哥哥，你是最俯仰最快的男人。确定这个是准确的吗？准确啊，对，准确的，机器是准确的，人工就不一定。你是俯仰王啊，哥哥。
你是最不养最快的男人。确定这个是准确的吗？准确啊。对，准确的，机器是准确的。你是抚养王，你还想再精进吗？我觉得我不演戏都真的不应该呀。就下次说服导演就是我的抚养成绩，真的。要不再试一次？不能比这个再快了。你能？你再试试，来。来来，哥，再来最后一次，再来最后一次啊！都已经二三了。来，三、二、一。一个世界纪录产生了，谢谢，谢谢大家给我演戏的机会，谢谢。抚养王，任国超，以后不会多一项运动叫抚养吗？那等会儿这是谁啊？就是小区大呀。不是他不喜欢大，不是就给他写了个小吗？哎，是因为我们两个人的成绩才变成拖了后腿，对吧？拖了后腿。对。那我觉得还再来最后一次，来吧。一二三。哇，哎，0.23啊，可以啊。History， 我好像明白了，这是。是不是？你要这么给我弄，我感觉国超这个成绩，我能冲刺一下对他。来来来啊！你是谁？抚养王。一二三。Yes。行吧，我给个成绩吧，大概的成绩，零点四吧。就零点四挺好。零点四挺好。